是苏小燕，又和大家见面了哈。今天礼拜一是我的休息日嘛，然后正好休息，今天晚上小姐妹约个饭局，好久没有见了，去看一下吧，看看晚上吃什么。我现在到了这个地铁，很快就见到他了。我到了那家菜馆，你看，我们约好在这家菜馆去吃。今天人的话还不是很多，还好，不需要排很久的队，应该很快就能吃上过去了。这是旁边饭馆的一个宣传图片。我刚刚点好了菜，这回正在等待你排队，你家还有多少菜没吃上？再等等吧。这个第一道菜钵钵鸡上来了，看哪边挺好吃的。他喜欢吃辣的，点了一个鸭血，我也喜欢吃，感觉特别辣。然后有茶酱酱，我喜欢吃。我的妈呀，我们点了四个菜，三个菜都是辣的，只有这个山药稍微好一些，感觉他们家都是川菜为主。这个口味虽然比较符合我的口味，但是还是觉得辣了点，所以要吃好几碗饭才能抵得住这个辣。我点的最后一道菜是那个什么谷炒粉丝，一称上来真的是心塞，全都是粉丝。看一下，就是这个菜，点了28块钱，超级不划算，连牛肚都一个都没看到。我再也不点这个饭。我现在已经下地铁回家了，吃的好撑啊！已经也不早了，我赶紧回去洗洗睡了。明天又是新的一天，所以呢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边啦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